欢迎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罗旺哲，马上为各位介绍接加入的节目来宾。第一位资深媒体人谢寒冰，主持人好，大家好。退役少将厉正杰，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台大政治教授左正东，主持人好，大家好。好，我们来看到现在啊，哇，这个伊朗的国葬啊，百人上街怒吼。这个是在德黑兰的民众啊，他不断高喊说什么"美国去死"，那甚至呢，伊朗啊批评川普对最高的领导人不可接受的言论哦。这个伊朗呢，在28号在首都德黑兰举行国葬，悼念了冲突当中丧生的10名高级军官，另外还包括了16名的科学家跟平民，总共有60名的死者。大家可以看到德黑兰这个中心的广场啊，非常多的人。那伊朗呢，100万人参加国葬，高呼"美国去死"哦，"以色列去死"，口号喊得非常响亮，喊得非常震天响。那美军呢，才刚轰炸完这个核设施之后呢，现在卫星照曝光了，伊朗火速修复福尔多的这个核设施，大家如果看照片看得出来。那现在呢，这个是最新的卫星照片，上面显示哦，福尔多的核设施上方的地面呢布满了很多的工程车辆，那工人们呢正在修复炸弹击中的这些坑洞跟道路，并且呢铺设前往设施的新道路。那另一个方面呢，来看到是联合国的权威消息认证啊，这个是联合国的原子总署的署长，直接讲说，伊朗啊数月可以重启浓缩铀。那另外呢，核材料库存失踪了。另外他也提到说啊，这个伊朗的一些核设施仍然还在屹立当中，所以现在也被验证了。那现在美国的面子挂得住吗？大家也想问啊，现在川普是不是拿媒体出气啊？他不满有关被问到空袭伊朗的报道，现在川普直接开降 CNN 的记者，跟狗一样，哇，这个讲真的是蛮重了。川普表示啊 ，CNN 应该将报道此事的记者像狗一样的赶出去，还说 CNN 跟纽时的记者是有病的坏人，直接跟记者直接对起来了。那我们看到这个美国的防长赫格塞兹，哇，他讲的话也很呛，他说让记者直接带个铲子去伊朗，我们来听听看他怎么说。You want to know what's going on at Fordo? You better go there and get a big shovel, because no one's under there right now. No one's under there able to assess. 这个讲话也是很呛，然后说，不如记者自己带一个大把的铲子下去挖挖看。好，那另外一个方面来看到，川普啊轰伊朗的时刻，结果啊这个女情报头子缺席，那消息人数曝出了关键是什么？这个五角大校宣称啊，这个针对伊朗的打击行动是美国情报网努力15年的成果。但是就在这个关键时刻，掌管美国3大情报机关的女情报头子加巴德突然缺席了。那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呢？消息人士称啊，加巴德在重大的议题上一直踩雷再加上联邦参议院情报委员会正在考虑大幅减裁加巴德的下面的一些人力，那包括他在白宫的分量可能已经不如以前了所以他瞬间缺席了，可能原因在这里。另外一方面来看到的是美国媒体新书报道出什么？伊朗啊，在2022年几乎可以成功刺杀蓬佩奥，哇，这个消息让人不寒而栗啊！这个华盛顿邮报呢，他引述即将出版主题为2024年总统竞选新书的报道说，伊朗2022年啊，接近于这个成功实施对美前国务卿蓬佩奥的暗杀。当年9月啊，时任总统候选人的川普跟团队被告知之后呢，伊朗已经招募当时美国境内非常活跃的杀手。所以当时可能有这个氛围存在，那现在也被报道出来了。另外一方面看到美国媒体的报道，以色列的战略部长要研拟访白宫，商讨伊朗局势，以及纳坦雅胡是有机会可以访美了。消息人士说，可能时间点会在7月下旬会访问华盛顿。好，再看到现在伊朗呢是不是看准要跟中国来做交易了？我们持续来看到，现在呢这个伊朗压住中国的歼10C来对抗以色列的 F-35。那个伊朗的空军主力，大家都知道，从1979年开始伊斯兰的革命获得了这个美国制造的飞机组成，包括64架的 F4鬼怪战斗机，也是幽灵战斗机，35架的 F51F 虎的战斗机，那再来还包括这个41架的 F14A 这个熊猫战斗机，熊猫战斗机，另外还包括18架80年代跟90年代初的从苏联获得的米格29A UB 战斗机，那会不会现在缺乏很多的一些装备啦或者技术的专访，所以无法服役？那现在呢，歼10的优点在哪里呢？现在被伊朗看上的优点在哪里呢？会不会是因为它的流线型的这个三角翼设计？那前翼呢为这个压翼，在空对空的时候跟空对地的时候呢，能够具有高的机动性。另外，它搭配了这个红外线诱饵
的一个放射器，来规避敌方的雷达跟飞弹的锁定，而且重点是什么？价格比较便宜，单接售价呢在6000万到9000万美元之间，远低于苏35。那后者呢标配全套的武器，价格可能会超过1亿美元。所以呢，便宜还愿意提供防空系统跟雷达。另外一方面呢，伊朗用中国买石油的钱来买歼十，会不会因为这样的情形？好，那再看到这一次的这个中东情况，大家可以继续看下去的是，伊朗攻击事件呢，显示美国不需要在中东建立基地因为华盛顿扎驻在中东大约4万名士兵和价值数十亿美元的军事设备，这是这样看来完全一点用都没有啊。那如果持续维持美国在中东的军事影响力的话，成本太高。和平的时候，如果没有战争的时候，它每年的成本高达了数百亿美元，而且在这个地方呢，部署4万余美金。最大的弊端是，他们终将会变成攻击的目标。所以现在有这样检讨的声音出来。先请教彬哥，彬哥你怎么看这个伊朗国葬100万人上街？这个当然，他们要趁这个机会营造一下这个民族主义的氛围嘛，然后要团结伊朗人民，然后抵御美国的强权。可是说真的，这个大概就是一个活动而已啦。其实本身对提升伊朗的战力也不会太有帮助。是。那伊朗在这一次的整个事件当中的弊端跟他的弱点也暴露无遗所以他们要赶快的去补强自己在防空在空中的弱势。他等于完全让以色列如无人之境，根本在空中制空权全部掌握在别人手中。那对伊朗这样的一个大国来讲，这当然是一个非常大的漏洞。那他如果没有办法快速弥补上这个缺点的话，他难保下一次不会再继续被攻击。所以这是他自己要去处理的问题。那导致他到底核设施有没有被炸掉？现在从越来越多的迹象显示，我看应该就是即使有受损也是非常轻微，大概也不至于到要一切打掉从头来过这种程度。所以你看他现在也在积极的在修复这个东西。那当然这会让川普面子挂不住。所以就口不择言了，这是反正恼怒了反正川普政府向来对记者就是不假辞色，是经常用各种方式去羞辱记者。那美国记者也不是吃素的，讲实在话，你这样去羞辱他们，他们就更会去挖出更多东西来让你下不了台。所以要跟媒体相处成这种方式的话，那也是川普自己的选择。那导致我觉得赫格塞斯他叫记者拿铲子去挖，对，其实他已经说溜嘴了。因为他说现在下面是什么状况，没有人知道。那既然没有人知道，那你表示你也不知道到底有没有毁灭，你自己也不知道，对，你自己也不知道，所以你不就等于是在告诉大家，你其实也没有掌握到真正的讯息嘛？那你们之前宣称全部摧毁，不就是骗人的东西吗？所以我觉得这没什么好讲的。那加巴德他看起来就是在川普政府的角色越来越不重要，对，那所以。我觉得也许再过一阵子，搞不好他就被换掉。因为如果连这样重大的任务，特别是在这种最需要情报的时候，他都不让他参与的话，那可能他慢慢就会被淡出整个内阁。那当然要看川普。实际上以川普1.0的经验，我们就知道，大概他上任几个月之内走掉一批官员是很正常的。是，对啊，因为他一直就是这样的一个人那至于说伊朗想要去刺杀 Pompeo， 我觉得这个可能性其实不太高因为。讲实在话，他刺杀蓬佩奥有什么好处？完全没有任何好处啊！你刺杀最可能造成的结果就是让美国更有理由对伊朗动手。那伊朗明知道自己不是美国的对手，等于美国如果要打他，他大概也只有挨揍，所以他何必去做这件事情？我实在是想不太懂，干掉蓬佩奥对他有任何好处吗？实在是看不太出来。所以我觉得现在西方也是谣言满天飞，每天奇奇怪怪的故事一大堆。是，我觉得大家听听就好，也未必要去全信。导致纳坦雅胡是真的有可能去美国7月下旬，对，有可能的，因为他跟川普的关系，我想大家都很清楚，所以在这种状况下，他等于是以胜利者之姿去访问美国，然后也感谢美国对他的支持。我觉得川普是有可能会邀请他去。那至于说伊朗现在到底会不会去跟中国大陆买歼十，因为这几天消息传得很多，伊朗确实在空中是有需要更新的需要，但是你说要买歼十来对抗 F-35。这个好像代差有点大，然后再来呢，歼十当然是不错的飞机，可是应该也不到能够跟 F-35比肩的这样的一个地步。那更何况重点不是在单独的飞机，而是整个体系。这次巴基斯坦能够打赢印度，主要是靠整个体系的作战，而不是单一架飞机的问题。
那伊朗能够从中国大陆取得所有的体系吗？中国大陆愿意卖吗？我看这中间问题很多，而且不要忘记巴基斯坦跟伊朗是接壤的，这是巴基斯坦有的武器，巴基斯坦会愿意伊朗拥有这些武器吗？所以我觉得大家再看看吧。好，请教厉将军怎么看呢？我觉得这次伊朗核设施应该是没有打到，而且可以说这个应该没什么损伤了。大家知道，虽然说这个专利弹被美国自己形容的好像天下无敌，那如果说这么厉害的武器，为什么自己美国总共才做了20枚，他就没做？那20枚这次用了14枚，只剩下6枚，那他大概也没有能力，就在于真的是没有打到的时候，川普说再去炸一次，你剩下6枚的可能性也不高。而且来讲，如果说重复的手段，作战《孙子兵法》讲的战胜不负，你同一种作战方式不可能第二次，人家就已经有防备了嘛，所以做不到。为什么我说不太可能炸得到？应该是没有太大损失，因为我自己本身在金门服务过，我想到金门去服务过，或者去那边参观过都知道。我举一个地方，擎天厅好了，对不对？你看擎天厅上下左右全部都是花岗岩，那你想那个这个浓缩铀分离设施会设在那种地方，它一定是在更下面一层，对不对？整个金门来讲的话，像太武山，你从上面丢一枚炸弹。专利弹来讲，你只是打下60公尺，问题是那个山高有300多公尺，那如果它坐在最下面一层，你怎么打到它？而且它不是蜘蛛网状哦，它是这个蚂蚁巢状的，就是它不是左右密密麻麻，它还上下密密麻麻分好。你可能第一层进去以后，你到一个空间，那个炸弹以为到了那个空间就爆炸了，爆炸之后，事实上它东西可能是放在第2层，甚至地下第3层的可能性都很高。那再加上这次来讲的话，我觉得从这个弹坑来看，它这种炸弹是自由落体，你不可能从一个洞里面钻进去2枚，这可能性几乎是微乎其微了。所以我认为伤害性不大哈。那第二个来讲的话，这次来讲，这个女情报头子这个贾巴德她是什么呢？美国来讲的话，他们情报有很多单位哦，譬如说我们常常CIA 对不对哈？它是负责军事情报的，然后有 FBI 哈，有很多情报单位。但是因为这个911恐怖攻击之后，他们发现说这些各自管各自的情报，其实没办法整合在一起。那有时候各情报单位彼此之间会有隔阂。这个我举一个例子来讲，在我们台湾就曾经发生过一次哈，这个总统维安的国安局来讲的话刚好跟警察，他们那天同时执行一个任务，就在地点在哪里？就在台北市的中山北路。中山北路。对，中山北路那天来讲，那个警察也是便衣警察跟便衣的国安局2个。他们互相，其实他们都训练的都很好，互相有警觉。一看这个人行迹可疑，他也看他行迹可疑，他也看他行迹可疑，就他去试探一下这个人身上有没有带枪，他会去碰他的，故意跟他撞在一起啊，碰看他手上有没有枪，试探一下哈。对，试探就一碰就被碰的那个人是真的有枪，因为他本来也是国安局人员，就他认为说你来抢我的枪，就真的就开枪掏枪打了，那是警察打国安人员。那发生过这种事情，后来我们自己台湾也是这样。你这个情报各自单位，你虽然说是各自这个分线指挥有分线指挥的好处，可是你最后一定要有一个统一的。那贾巴德就扮演的角色，但是问题是说他自己本身并不是情报系统出身的，所以而且再加上他有自己已经先入为主的政治立场，担任这种情报人员你必须要有客观的判断才准确。如果你没有很客观的判断，那你自己有主观的意识形态来讲的话，我觉得当然他就在这个状况之下。当然，美国来讲，建议就不会用它。那之后会用什么样的人？我觉得以川普的个性他极可能用的是他自己的人马了那对于这个整个情报来讲，如果说不够客观的、准确的判断，事实上，对美国情报收集，因为情报有很多种，都叫情报。我们最简单从战场上呢，也是一种情报军事是一种情报，政治是一种情报，外交、金融都是情报，还有科技情报。当没有办法整合在一起的时候，我觉得这个可能自己本身会陷于一种互相这个掣肘互相掣肘、互相牵制的一个情形，反而不利于美国的情报以及反恐的作战。是好，请教左教授怎么看呢？好，我觉得这个里头现在值得关注就是中国大陆跟伊朗的关系会不会在这一次里头对于这个整个局势带来什么新的影响是第一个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伊朗的确在这次的这个被攻击事件之后呢，积极寻求中国大陆的协助，包括他的国防部长访问了中国大陆，当然主要是参加这个上合组织的个防长会议，然后登上了这个中国大陆的这个舰艇上，跟董军一起开会。那当然，他现在伊朗很显然就是取法这个巴基斯坦嘛，希望像巴基斯坦一样取得这个歼10C的这个战机。但是问题是，
中国大陆会怎么处理？中国大陆会怎么回应？那很多人都认为是中国大陆当然一定会支持伊朗嘛，因为对抗以色列、对抗美国啊，事实上没有那么简单。为什么呢？其实本来中国大陆对于这个武器外销是非常有兴趣的，包括前一阵子歼10C才到了埃及去参展嘛。那但是对于伊朗这个情况是比较特殊。第一个当然就是说，因为中国大陆其实还要考虑到它在这个区域里头其他国家的这个想法，包括沙烏地阿拉伯、这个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包括以色列。比如像说这一次伊朗这个报复的时候，他飞弹射向了特拉维夫跟这个海法港，中国大陆在2021年的时候取得它的经营权啊，那个是中国大陆在中东地区所谓“一带一路”的标杆性的这个一个项目啊。然后在特拉维夫的轻轨项目，那这些你如果伊朗真的两边打起来，伊朗的飞弹打过去，结果打到的是中国大陆的这个建设计划，那当然对中国大陆就是变成带来了损伤嘛，带来这个经济上的损失，这当然是第一个。第二个当然就是说，中国大陆也要考虑到一个问题，就是说如果跟伊朗，他如果通过出售伊朗武器，是不是能够拉住伊朗不要采取行动呢？拉不住嘛，就像以色列拉不住，美国拉不住以色列，中国大陆拉不住伊朗，结果呢变成两边支持这两个国家打仗，到时候万一两边进一步上升到核弹，结果大家所有国家都受害，所以这个当然也不是中国大陆乐见的。所以我觉得从这几个角度来看，大陆对于这个伊朗的这个军事所谓的援助，伊朗所期待的军事援助，我觉得可能并没有像外界想的会是非常积极、非常期待的一件事情。更何况双方其实从2005年以来，就没有武器交易了。伊朗其实对于要买中国大陆武器，他过去也有想法，他认为说他其实第一个他要分散市场，第二他连俄罗斯的武器他也是非常有保留。那对中国大陆的武器交易也比较有限。第二个，中国大陆在2021年跟伊朗签了一个这个所谓的全面性的这种战略伙伴计划，结果呢，实际的项目落地之后呢，发现寸步难行，包括当然银行系统会受到美国的制裁，可是除了这个之外，伊朗本身也是希望能够多元化，所以这些结果就使得中国大陆觉得对伊朗要不要下那么大的赌本，我觉得中国大陆其实本身有蛮多的犹豫的。好，我们休息一下，广告回来继续讨论。欢迎收看新闻大爆炸，我是罗旺哲。再来看到哇，现在关税的议题啊，还是沸沸扬扬。那现在呢，川普是不是想当关税皇帝？那先得过稀土这一关哦。那现在呢，是不是100多国通通没得谈呢？川普啊，将直接通知哦，关税税率，美国想怎么做都行。现在包括你要延长啦，包括你要暂缓、缩短、暂缓，或是直接对这些国家发函通知，即将宣布25%、35%或者45%的关税。直接发通知给你，连谈都不用谈的。好，那现在呢会被大家说，如果牺牲了这个中方利益，换取这个美国的关税减免啊，中国大陆的商务部说坚决反制啊。中国大陆商务部怎么说呢？他说中方反对任何一方以牺牲中方利益的代价达成交易啊，来换取这个关税减免。好，那现在呢，中方的稀土的批准有没有加速呢？外媒说欧洲稳了，但现在美国还要再等等。欧洲是加速了，但是看起来美国的速度呢还没有跟上。怎么说呢？他说欧洲的汽车供应链这个供应商现在已经证实了，这个欧洲供应商已经获得足够的许可证，避免了大规模的生产中断。所以说，如果终端用户未在美国或是产品的经印度等第三国的运转情况的话，则需要面临更长的时间来做审批。那现在呢，美国的这个磁体制造商他也说了，从4月以来，这间公司已经获得了180份的许可证，只获得了5份，所以美国目前看起来还要再等等。好，那现在最要等的是什么？福特直接讲话，福特 CEO 公开诉苦，说稀土荒啊。那中美关税的角力呢，害惨了美国的汽车工业。福特的 CEO 直接直言说，没有中国，我们买不到任何高功率的磁铁啊。那这些磁铁呢，对我们汽车的座椅啦、雨刷啦、车门啦，或者音响系统非常重要，我们造不了这些东西啊。所以现在福特处于勉强糊口的状况，所以看起来对福特汽车来说呢，确实呢冲到了一些冲击哦。那现在呢，中国是不是展示这个基隆的稀土出口降至为0哦？因为根据中国海关的数据啊，
5月份中国对外出口了，包括这个特跟迪，现在2种被列为出口限制的重稀土已经降至到0了。那主要呢是用之于制造电动车跟包括电机啊、高科技武器需要的高性能的磁铁。那这些磁铁需要极强的耐热性跟效率，所以在这稀土上面，中国还是持续掌握这个主导权。好，再看到的就是川普现在是不是开杠加拿大了？这个川普的贸易谈判说，哎呀，欧盟难搞，加拿大怎么样 ？stupid 啊，愚蠢啊！他说这个欧盟非常难搞，但美国不会终止跟欧盟谈判，因为美国的牌比欧盟更多。还说加拿大为了效仿欧盟对美国科技公司征收数字服务税，这个举动很愚蠢。那川普呢对加拿大发出了新的关税威胁卡尼说当天根本没有交谈过。川普发文说，华盛顿将在未来7天内通知加拿大跟美国做生意所需要的新关税税率，这意味着在7月4号美国国庆日那一天。但加拿大总理卡尼他告诉记者说，哎呀，当天根本没有跟川普交谈过啊，而且将持续这些复杂的谈判。所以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情况呢？好，那现在加拿大呢，突然跟中国大陆的企业开刀了，那是不是经济出现一些问题啊？加拿大突然说以国家安全为由，要求境内的海康威视停业。这个是加拿大的工业部长赵美兰，他说已经命令监视系统跟通讯设备制造商海康威视在加拿大境内要全面停止营运，欢迎外国投资，但绝对不会在国安方面做出妥协。但是他没有具体讲出说到底是哪一部分造成国家安全的损害。那与此同时呢，加拿大的政府同时禁止政府部门、机构还有国有企业采购海康威视的产品。好，那现在呢，中方怎么回应呢？他说立即改弦更张。这个可以看说，表达一些强烈不满的一些反对。好，那加拿大会不会有这样动作？大家想说，到底发生什么样的事情呢？是不是制造业开始崩了 ？GDP 连跌，所以加拿大的经济创下4年以来最长的记录。因为根据加拿大统计局的最新数据显示全国的制造业在4月份的时候，录得 1.9% 的萎缩，为2021年4月以来最大的单月跌幅。所以这背后的动作会不会是加拿大的经济受到了影响？大家持续讨论。先请教彬哥，彬哥怎么看？现在川普都直接说，接下来100国，我直接发函了，25%还是35%、45%，直接发函给各国通知。美国想怎么做都行，那这是川普发下的豪语。你当然可以这样做啊，但是你这样做了之后，会不会引发贸易战？会不会造成你自己美国内部的经济受到阻碍？这是川普自己要去考虑的问题。所以他现在，因为他实在谈不下来，是讲实在话，因为太多国家了，而且美国的狮子大开口，要价太高，变得很多国家根本难以负担。所以在这种状况下，他大概自己也急了，因为他也知道这个东西再持续拖下去，对经济的影响非常非常大。所以他现在想要用快刀斩乱麻的方式，那直接单方面公布。那问题是你单方面公布，对方就会接受吗？对，我觉得问题就在这里啊。是因为你有时候你如果提出来的是一个对方根本没有办法接受的关税，那关税战就要开始，对方大概就只好对你施以报复性关税。那这样子，美国的经济不会遭受到影响，全世界的经济会不会一起被拖垮下去？这个都是很难说的事情。所以我觉得就看川普怎么出招嘛。反正接下来大家等通知嘛，看起来我们台湾好像也是等通知那个，我们也是其中一员。对，所以到时候会怎么样，大家就来看川普会疯到什么程度嘛。那可是问题是，川普的关税战还有这些贸易相关的效应已经开始浮现了，美国自己国内经济已经遭受到很严重的干扰，那再加上他跟中国大陆之间稀土的问题，那现在传出来他们初步的决议就是美国放宽对晶片啊、对飞机引擎啊、对其他相关的对中国大陆的这些限制，那以换取中国大陆稀土出口。是，可是你可以看到，中国大陆说好，我们现在重新开始审批，可是动作看起来没有非常快。那这目的是什么？其实就是要看你美国到底会做到什么程出因为我们都知道川普常常出尔反尔，今天说这样，明天说那样，所以在你没有正式采取行动放宽对中国大陆的限制之前，中国大陆大概也就是跟你牛步话。大家看看你到底有没有诚意出来，所以我觉得双方现在都还在试探对方的诚意。那如果有诚意，未来可能甚至那个川普直接去中国大陆访问习近平都可能。但是如果川普还是在虚晃一招，没有真的实质的开放的话，那中国大陆这边大概也不会的，就
直接单方面开放稀土，让你美国好过日子，因为这个就是一场战争，这没什么好讲。那当然，现在川普自己把自己的敌人搞得太多，你看他同时要跟中国大陆谈，要跟欧盟谈，跟世界100多个国家谈，然后他旁边的邻国他也跟加拿大闹得这样不可开交，这样对美国真的是一件好事吗？我真的觉得在战略上这是很愚蠢的。那可是川普就决定这样玩了，所以他跟加拿大如果搞不好，加拿大一定会受重伤。讲实话，因为加拿大的经济非常依赖美国，可是美国自己也不会好过。所以我不知道川普搞这个东西到底真实的目的到底是什么？要全世界都对你让利吗？我觉得这个可能性不大，因为大家都要生存，不是只有你美国人要活。所以我觉得川普自己到底最后想要什么，他自己要想清楚。那至于海康威视这个东西，现在加拿大就是有国安上面的缘由，是因为他认为说你可能会窃取我的资料，可能会把我的一些相关资讯传给中国大陆，所以他没办法接受。那如果加拿大真实这样想的话，那中国大陆也一定会采取相应对应的报复措施，那就再看。所以我觉得加拿大自己一个美国已经搞得他头昏脑胀，那这个时候再来去跟中国大陆进一步恶化关系，这个对加拿大自己本身也不是什么好事。所以我觉得现在整个国际的态势是非常诡谲的。那搞得不好，经济大萧条就可能会出现，就看川普的决定到底是什么。好，请教厉将军。我们觉得川普这一个国家的这种元首，而且美国这么大国家元首，做任何决心、做任何决定，都是凭他一股子脑门热，他想怎么样就脱口而出了。他现在90天的关税期限马上就到期了，7月9号，那你要不要再延，对不对？现在几乎看不出，除了英国之外，没有任何一个国家跟他谈成关贸协议。那关贸协议不是这么简单，你看一个国家跟一个国家贸易的品项有多少？那有些是你需要，有些是你不需要，有些你可以课征关税的，所以你必须几乎每样东西你要仔细去谈。那你川普又贸然说对全世界都这样开炮，那现在来讲，很明显看得出来，川普是没有耐心的他就用最简单的这种1刀2枪的方式，我直接发函给你，你们要么就同意，不然就拉倒，我就这个关税就是25%、35%、45%。是，我觉得那其他各国人家已经我想每一个国家都做好相关的准备措施，所以他才会讲说欧盟跟加拿大都很难搞嘛，因为欧盟也准备好报复的清单也已经出来了其中来讲，譬如说欧盟来讲，它有210万欧元的210亿欧元的这种针对性的报复清单就是针对你美国来讲，你的短板有哪些东西呢？比如大豆，你的农民来讲的话，你种大豆的农民我就报复你。是，但让你的这些农民来讲的话，就是你没办法。你种的这种豆子没办法在很好的卖出去禽肉这些东西，还有摩托车，因为美国的哈雷摩托车它立刻受到影响。是，哈雷摩托车其实在欧洲是很受欢迎的，因为其实包括我们台湾大家都很喜欢。那我就增加你关税嘛，那你哈雷摩托车势必卖不好嘛。欧洲自己对不对？意大利有杜卡迪那种也是很好的重机如果有骑重机的朋友应该都知道。那另外欧盟还准备950亿欧元的这种报复关税包括这个飞机波音飞机，那包括它的汽车包括它的这种所谓烈酒美国的 whisky 都会针对你的报复。所以欧洲也准备好，加拿大也准备好，那更不要说中国大陆。中国大陆根本就是2018年开始准备，因为现在寄出来。让美国感到威胁最大的是稀土，直接你去掐中国，你用晶片去掐中国的咽喉，我记得这个稀土就是堵住你美国的鼻孔根本就让你没办法呼吸。那你知道一个人当没办法呼吸以后，不是只有肺部会受伤，你全身功能都废掉了。你不要说是这个飞机、大炮现在武器导弹，你连你的汽车现在都面临很大的问题。我跟各位讲，当你没有稀土，你连吸尘器都有问题。是，像现在很好的吸尘器，它用的电池、用的马达，其中都有稀土元素。那我不讲哪一种品牌了，我们台湾很多的家庭主妇都很喜欢用那种没有线的那种吸尘器，里面就是有稀土元素，直接装电池那种。对，就是有装电池那种。它电池为什么有这么大的容电量？为什么有这么强的吸力？就是因为有稀土嘛。当你稀土卡住它，那美国自己可不可以做出来？我特别讲，稀土其实不是锡，也不土它是什么？它是金属元素，它也不是土，它是重金属。那很多国家也都有这种矿产，但是问题是提炼的时候过程之中，事实上是非常的这种会造成严重的环境污染了。那你美国你自己来讲的话，你现在如果说你要提炼稀土，你会不会周遭的老百姓就跟你抗议？现在很多号称自由民主的国家
譬如像我们台湾，你要提炼稀土根本就不可能，环保局你就过不了。那你更不要说美国，更不要说澳洲这些自认为自己先进的国家，你根本在法令规章你就过不了。那只有中国愿意干这种脏活嘛，那就中国可以有这种东西。所以我觉得这个稀土这个确实是堵住美国的鼻孔，让他没办法呼吸了。是，好，请教左教授。好，其实加拿大这次被这个川普就是说停止这个贸易谈判，主要是针对他的这个叫做数位税了，数位服务税。那这个数位服务税其实是很特别的一个税款，为什么呢？它有2个很跟其他的税的不太一样的地方。第一个，它是可以回溯的。就是说，它现在就是它其实这个法律它是去年6月30号生效，然后到今年6月30号要缴出它第一笔这个税款，但是它课征的这个商务活动的范围呢是回推到2022年，所以这个当然对于很多这个税法专家来说，你怎么可以去针对以前在你这个税法课征以前的行为进行课税呢？因为这个是在2019年加拿大就提出来，当时的杜鲁道政府就提出来要课这个税了，然后结果到去年6月30号通过，所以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是什么呢？它是针对所有的这些数位服务公司，什么 Google 啦，什么 Amazon 啦，这些这个 Facebook 啦，那么你只要在加拿大有人使用你的服务，就可以课税。所以不管你在加拿大有没有公司，都可以课税。然后根据是什么呢？不是根据你赚多少钱，是根据你在加拿大的这个使用者，支付了多少的这个费用，就创造了你多少的现金流，来根据这个来课税。所以美国有21个国会议员写信给川普，要求川普针对这个要对加拿大采取严厉的报复。这是为什么川普这一次要把这个事情作为一个理由去停止跟加拿大的贸易谈判，而且他现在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理由，就是说，因为全世界不是只有加拿大课这个数位服务税哦，欧盟有一些国家也课了数位服务税啊，法国是第一个，从2019年开始，然后呢，其他国家也陆陆续续在课这个数位服务税，还有一个国家印度也课了数位服务税。那所以说当然欧盟之外还有像土耳其，它课得非常高，7.8%。加拿大这一次是说，你只要在加拿大的这个营收超过2000万这个美金，那么你课多少？3%。土耳其是7.8%。所以说，当然，川普就要用这个来警告所有其他国家，你们都不要再课这个数位服务税了，因为这是这些大企业啊，就我刚刚讲 ，Google 啦、Facebook 啦、什么Apple 啦、Amazon 啦，他们其实对川普的影响力很大，他们要求川普的，那21个国会议员去这个施压川普做这件事情，所以这件事情，当然我们就看这件事情不是那么简单的一件事情，因为它的确在税法上。跟过去的这个课税是不太一样，但它也反映2个比较结构性的问题。第一个结构性的问题是什么？就是说，其实原本在拜登时代，美国是参与在全球税法这个有个 OECD 推动的这个全球税法，它要成立一个全球税、全球这个公司税，那这个就会处理到这个所谓的数位服务税的问题，因为大家都适用同一的规则。但是川普上来以后就撤出了，所以就变成其他国家单独去做了。所以美国才会面临到这些问题。第二个问题是什么？就是加拿大其实在此前已经说了，大家可以来谈嘛。虽然我这个已经到6月30号生效，可是我们可以谈。结果呢，川普在没有经过进一步去就这个问题讨论之下，就先把这个贸易谈判停止了。我觉得这2个部分是我们看到这一次川普行动里头，值得我们台湾去警惕。是不是我们不管提什么，只要美国政府认为说这个根本是不可接受的东西，连谈都不用谈，你先撤了才能再继续谈下去。好，我们休息一下，广告回来继续讨论。中东这里，昨天伊朗呢为60名遭到以军包括杀害各种的形式，有投弹有暗杀啦，各种攻击，那还有核计划关键人物举行了国葬，现场的气氛当然非常的激愤。可以看到画面上面，这些民众聚集在一起，涌入了德黑兰首都的街道，大声高呼着“美国去死，以色列去死”的这样的口号。那么同时也咒骂纳坦雅胡跟川普哦，人群当中甚至出现了效忠最高领袖哈梅尼的呼声，有部分人士高喊高尚的领袖，我们以蓄势待发。当然这个气氛当然非常的这种悲愤的情绪在蔓延当中，这样的国葬民众激动的有人哭哀戚各种的呼喊，但是外长
伊朗外长阿拉奇，他说重点来了，要让这些民众伤心失望吗？所以他不会喊出所谓的投降这个词。他说，面对2个拥有核武的政权，那么伊朗人民曾经献出鲜血，却从来没有让出过1寸的土地。伊朗跟投降一词毫无关联。如果川普真心寻求协议的话，应该摒弃对伊朗最高领袖哈梅尼的不敬语气哦。当然，这就是宗教领袖他的特殊的地位。就算国内有各种不同的势力，但是川普对哈梅尼讲的那个话，哎呀，是我手下留情，没有杀你，那你要谢谢我呢哦，或者是各种对于羞辱的言辞出现在这里的时候，民情更是激愤。伊朗甚至成立了一个特别法律工作小组，审查以色列跟美国的侵略行径。伊朗到底它的核武，我们现在形容是一个谜啊，它到底核武有没有被美国的轰炸机给炸了？到底炸到什么程度？大家都没有办法有一个结论啊，甚至有没有啊，都是个谜啊。但这个联合国的原子能总署署长说了哦，尽管伊朗有多处核设施陆续遭到美国以空袭导致的受损，但是有一些据点仍然屹立。德黑兰可能几个月内就能够开始重新生产浓缩铀。当然，这个原子能总署协会目前仍然也没有办法掌握伊朗已经生产浓缩铀的去向，也就是说，有浓缩铀跟成为相关的武器弹药，这还有一段距离，到底有没有找到？那现在当然各种的报道说，伊朗禁止原子能机构的负责人进去内部，那免得他说以色列已经获得敏感设施数据等等的，所以禁止进去。拒绝接受盘查。美军参联会的主席凯恩直接说，没有对这个地方叫做伊斯法罕投掷钻地弹，他有投了3个地方，但是这个地方并没有投掷，是不是因为埋太深了啊？所以钻地弹根本没有办法奏效，包括情报单位的各种报告啊，都出炉说其实并没有撼动到这个伊朗核铀的根本。但是空袭了伊朗之后，现在美国其实从它空袭一开始哦，很多的美国民众就很担心了。最担心什么？恐怖攻击，尤其是911那样子的攻击的情况，民众呢很担心伊朗报复行动，尤其现在是国庆在即，7月4号是美国的国庆，川普生日过得很开心啊，还阅兵啊。但是接下来呢，会不会有各种人群集结造成的报复行动？官方只说大家请放心，我们有国安整体的启动，不用担心。但真的吗？到时候如果发生了意外的话，我相信民众没有一个人承担得起。倒是川普一直生气啦，他生气什么？他骂 CNN、纽约时报，干嘛呢？因为到底有没有炸掉核设施这件事情，他们认为报道了，包括情报单位的这个报告书里面都说，美军空袭伊朗的初步情报评估显示都没有炸到啊，所以其他媒体主流还去转载啊，说没有炸到啊，根本就是空号一场。结果川普生气，把它形容叫做 CNN 记者像狗一样。CNN 呢应该把这个报道这个新闻的记者像狗一样赶出去。那 CNN 纽约时报记者是有病的坏人，他们企图贬义参与空袭的美国飞行员啊！想想我们的杂志跟讲到记者变成是狗一样，我们的国家、我们的社会、整个全球到底是对民主发生了什么样的错误认知？那有大家问啊，记者会还是一直问啊，问美国国防部长说，那到底有没有炸到？到底炸得怎么样呢？赫塞斯啊，他怎么回答？听听他怎么说。You want to know what's going on at Fort O? You better go there and get a big shovel, because no one's under there right now. No one's under there able to assess. 他叫记者拿铲子自己去铲，这就是国防部长回应媒体疑问的时候他的态度。不管总统骂他们是狗，还是部长直接叫他们拿铲子自己去铲，干嘛问我？干嘛告诉你？这是他们现在官方的态度。川普呢，现在还有发文，不停的发文，是力挺的是谁？纳坦雅胡，还喊他是英雄啊！像这样的氛围是怎么回事？美国媒体引述知情人士报道，以色列的战略事务部长在30号的时候访问白宫，到时候呢会跟他讨论伊朗问题，还有安排纳坦雅胡要跟川普见面。显然最骂级的人、最需要人才是他，以至于还让川普直接公开呼吁，要求以色列不可以对于贪腐相关的罪行在国内被审理这件事情，要求停止这个审理。那第一次也看到了还最后要求以色列检方停止对他政治破坏，扬言美国每年花数十亿保护以色列，不会容忍这种行为，也算是一种恐吓了其他国家的元首去干涉人家国家的司法，这也是史上首见了。亮哥。
我这个是短期内不会有真正的答案北溪2号你知道谁炸的？多久了？真的？你认为瑞典、丹麦都没有做调查报告？不可能嘛？那更何况是这个？它这个目前这个状态有助于停火嘛？那停火事实上三方都愿意啊，所以连伊朗自己都两套说法。伊朗的国防部长还有伊朗的总统，那讲法就不是像哈米尼这样啊。所以其实伊朗自己也有问题啦。你革命卫队还这么激进，那你是要干嘛？你要报仇吗？那你要打哪里？你要打美军基地吗？你要再炸以色列吗？事实上也做不到。所以我有时候看这种新闻，我都觉得，就伊朗自己，我认为伊朗自己的问题非常大了。哈米尼讲那个话，还有今天这个国葬讲这个话，结果川普就说嘛，说本来要跟伊朗进行解除制裁的谈判，他现在拒绝，那不是又僵住了？伊朗哈米尼说他赢了吗？是啊，这个是你要的吗？就说基本上，我觉得你看那个以色列都不讲话，以色列也是半信半疑啦，可是人家就不讲话，然后那个纳坦雅胡还感谢川普，一直感谢。然后我认为纳坦雅胡在这个战争结束之后，也大概就准备下台了啦，因为他的联盟，以色列的国会有120席嘛，他的联盟只有67席啊，所以随便一下就翻了啦。那如果不是因为战争，他早就有事了。他的民调又回来了，这次打。那跟民调没有关系啦，是他没有功能的啦。就是以色列国内也到处感谢川普的布条啊，所以我觉得以色列就是比伊朗聪明嘛。我认为犹太人是认为没有炸到了，可是他不能再翻了，因为你又没有工具，你怎么炸？然后你国家被炸成这样，你撑得下去吗？所以我觉得犹太人也有激进派啊，那就是他们有办法去约束，然后就说啊，这个就到此为止啊，再搞下去，伊朗再炸我们自己还不一定撑得住了。可是伊朗就给人家感觉你又自己卡住了，对内要交代啊。哦，你要干嘛？你要干嘛嘛？对内交代，然后呢？你认为伊朗可以不用改革吗？伊朗目前革命卫队这样的政治结构，你可以不处理吗？对不对？那你的第一愿望不就是希望美国取消经济制裁？不然你现在的目标是什么？你要做核弹，你也不能公开讲啊。所以一定是秘密计划嘛，这个我觉得国际是这样啊，你能够实质做出来，然后大家对你虽不满意，可是没什么好发作，那你就是赢啊，不就是这样？所以伊朗这一次，我们不知道他的损失有多大了。比如你说3000台，有人说1万台离心机都没有毁损，这个我也不相信啊。不过那个409公斤浓缩铀没有被炸到，我觉得这可能性蛮高的啊。那接下来你要做什么？接下来难道你不用更多的钱？比如说他的防长去中国青岛，然后希望跟中国大陆买歼10嘛，你有钱吗？他可能看到一堆都想买啊，052D 要不要买？战斗机啊，防空雷达、防空导弹你不用买吗？你有钱吗？所以我觉得他老是啊，我的感觉啦，就讲出来的目标跟他实现的能力落差很大啦。伊朗这个国家啦，那其实能够实现目标才是真正厉害的国家啦。所以我觉得以色列他们已经警觉到了，他打不下去了，他受到重创，铁穹只有10套是绝对不够的，很快就饱和了嘛。就没办法了，所以人家那个拦截率越来越低啊，从90一路跌到
低于60啊，所以以色列就知道这个战争不能再打了。我不知道伊朗在干什么、你接下来目标是什么？你如果要买武器，那你有钱吗？那你怎样才会有钱？你就是要取消制裁嘛，不然你怎么会有钱呢？所以我觉得我的感觉啦，就是那个手段跟目标之间处于混乱状态了。可是我觉得以色列跟美国都非常清楚，他的目标到此就停住，大概是这样。川普对哈米的反应当然就是一个结论嘛，就是只能川普撂狠话，怎么轮得到你其他国家跟我撂狠话，说什么打了美国1巴掌，所以当然他非常愤怒，也对国内媒体也都非常的不能接受。杨老师，哈米尼要做这个事情，其实也是在巩固他的政权，因为川普曾经说要去做政权更替，他告诉你，我现在政权还很稳，然后呢，更进一步在做内部的政治斗争，因为在哈米尼讲话之前，伊朗总统先出来，他说我们至少要维持发展民用核能计划的这种权利。那换言之，你就是放弃核计划了吗？核武计划了吗？哦，也没有这么明讲。但是你看到伊朗内部其实一直以来这20-30年来就是如此，就是在神权派、强硬派跟改革派、温和派之间不断的争执。因为这个国家很大，将近9000万人口，地缘、文化、能源都很重要，所以呢，他大概没有办法一整个国家就决心要走向这个发展核武。那因为那个是北韩化，那个是个朝鲜化，你做得到这一步吗？你内部的掌控也没办法做得到。可是呢，他又维持60%的浓缩铀，什么意思呢？因为它可以在1-2年之内发展成为核武器。这是一种叫准核主，来告诉你说，我有可能，我有能力，很短的时间我发展出核武器，所以呢，你也不敢对我这个上下其手。但这个准核武啊，准核主，你就看到，那川普为什么这次又要去打，就是伊朗的核设施？我觉得他是在救以色列。以色列6月13号进场打伊朗的时候，他的目标就是要把美国卷进来。某种程度大概已经跟川普有这样一个共识，可是呢，川普发现到，当以色列打下去，被伊朗反击，弹道飞弹反击，将近8-9天之后，已经是满目疮痍啊！国会通过法案，不可以去拍这些飞弹来袭跟拦截飞弹的这些画面，所以呢，川普要自己下去，等于是帮以色列去打这个仗。可是美国的军方一定知道，美国的那个巨型钻地弹不可能扫描抹去伊朗的核能力，这根本现在已经是常识。你要到地下100公尺，要1000当量的战术核武才可能做得到。而他甚至连伊斯法罕都没有打。伊斯法罕是2018年川普退出核协议之后呢，伊朗才开始去做的。地面上是有3000名研究员，但地底下它就有核设施。美国的参谋主席都说了，他做不到。那不就是你一开始就知道你无法抹去吗？无法抹去，为什么还要去打？那因为他救以色列，然后呢，他去赌，你不敢对我这个直接把战争扩大，这现在也看起来是如此，所以呢，但是这个东西你现在回过来看，川普的决策就很极端，也把主动权让给伊朗，当然这个赌现在看起来他赌对了，可是呢，事实上他等于加速了伊朗内部的强硬派，他的政权的巩固，那。接下来，他是不是寻求更多大国的介入？比如说像是俄罗斯，或者像是中国。那武器的出售，这也某种程度是一种这种介入到这个地缘的冲突里面呢。俄罗斯虽然他还是深陷在俄乌战争当中，可是他对中东的想法永远是不会这个停滞的。所以这个时候你就看到，伊朗这个时候也不会再去接受任何 IAEA 国际原子能总署的检查。那至于川普所说，我要取消掉，那根本不可能，美国绝对不可能取消掉对伊朗的制裁，除非让这个政权瓦解，扶植一个亲美国100%亲美国的政权，但这个也是根本无法达成的目标。所以美国现在把伊朗打了3个核设施，让他自己内部的政权更稳固，然后呢，政治的斗争更激烈。我看核计划真的一定会再启动，但能走到什么地步我们不知道。所以呢，等于又再一次的让伊朗
变成就是整个中东地区美国跟以色列最大的威胁，而以色列跟伊朗之间的停火又是一个脆弱，什么时候会再起也很难讲。光是以川普跟纳坦雅胡的交情，伊朗一定讨不到便宜嘛。休息一下。对，好，这个很有趣啊。这个 12 Day War 就是12日战争呢，将来就会是教科书里面很重要的版本之一啊。那么看起来打得很激烈，可以打得绵绵延长，结果呢突然停止了。当然有一个很重要的当时这个纳坦雅胡讲的救世主出现了 ，Thank you to Trump， 就是他一直感谢 Trump， 感谢美国啊，因为美国的出手让这次战争真的结束。而且我觉得，当这是短暂结束，先讲一下，就是川普当然马上说，那我让他马上停火了，但是是这样子吗？当然我们讲短期看起来是这样子哈。那么我们现在再分析一下这两个，我讲伊朗和以色列呢，我们从军事实力来看哈，在全球排行10日15的，其实不太相上下了哈。那不管怎么说呢，如果以这个指数来排，好像以色列又略胜一筹。可是如果打持久战，我觉得以色列不会赢伊朗，原因很简单，因为伊朗就是大。从地大物博这样来形容好了哈，当它秩序可能没有以色列这么的秩序，或者以色列的这种智慧头脑，甚至以色列用了所谓的军事单位的摩萨德系统啊，去把你的将领一一点得很清楚你在什么地方，然后该打谁就打谁，只打领袖不打兵，只打重要人士不打这个闲职人士。这个我看这个以色列是打到了，可是如果打持久战，一个地大它这么大多这个70-80倍的。人口多这么多，而且飞弹呢，以导弹的这个能量和能力呢，那伊朗会赢的哈。当然，这个我讲以色列这个铁穹也好，到最后金穹也好，它3道系统其实它也是要靠它的飞弹去防御，就打到最后弹尽援绝，当然就越来越怕了。因此呢，我相信以色列纳坦雅胡私底下已经在跟川普私通款曲啊，说你快来救我哈。所以呢，川普呢跑到这个加拿大开会的时候啊，这个6月15号。还应该有跟纳塔雅胡或者跟他们的国防情资有讲到，这个以色列现在有危机啊，是不是要做一些动作？他就回去了。那没有开完机场回去以后，当然就做了一个，我2周就要决定要动作。当然，其实他的性子也等不及这么久。当然，他就是一个不按牌理出牌的人，没有想到1个礼拜，6月20号就打下去了。当然，我要讲的是，他打下去，他说，他想拿这个我们讲嘛，上讲他想拿这个诺贝尔和平奖，对不对？但是要注意，这个打的都是暂时的，因为对方是想打你，想报复，是不敢报复。因为不管怎么说，2个小孩打架，谁都不怕谁。等到对方的家长又雄壮又威武出现，他当然会怕。你觉得他的民心会这么的愿意就认输吗？要不然他不会说美国去死，以色列去死，也不会有这么大的反弹。当我们看到他现在国殇日或者叫国葬日的出现，你要知道人民的愤慨是到了极点，但是他们不敢。说不好听一点，他们想打不敢打。还有他的兄弟，他虽然不像纳坦雅夫有爸爸偏宠他来照顾，他有兄弟啊，他弄了那么多无人直升机上千辆给了俄罗斯，怎么不来帮我呢？也去拜访啦，不敢。所以呢，他的兄弟呢想帮不敢帮，他想打不敢打，为什么？因为美国真的军事强大，还是够强大，还是世界第一。不过要讲的现在未来的历史不太一样，因为当然，伊朗不敢打你，他还是会秀一下马手。所以在卡达，他已经预警告诉你说，我要打你。他不敢真的打死你，美国人。我要打你，让你知道我是有还不错的炮弹哦。所以他打了，而且打完之后呢，中午就宣布停火。以色列晚上停火，当然真正停火了。不过我要讲的是，未来报复的底气，我觉得会慢慢出现。那因为这个我们没有时间再讲和这个龙寿佑这个罗生门的问题。我相信刚前2位讲的都非常有道理。没有人能够，你美国如果真的炸到，你把证据拿出来。所以你看这个国防部长他不敢很底气的讲说我们真的有炸到，他只能说你拿铲子去挖嘛。所以这个罗生门让我们知道说，伊朗他在情绪分开之下，以及他不可能完全炸掉，或龙寿佑他一定还生存之下，甚至刚讲到这个伊斯法罕这个地方啊，它这么深，即便钻地弹，因为美国自己分析钻地弹也打不到，打不下去。所以呢，我觉得伊朗也早做了一些移动，因此呢，未来的报复性可能不是现在想象的。当然，911事件记忆犹新呐。那么未来世界会怎么样？我觉得短暂之间3方其实都不算赢，未来可能都输了。川普在中东这里算告一段落吗？不知道，可能还有的要继续谈下去。但是关税他没有忘，关税大战到底各国怎么被川普处理呢？会不会有机会延期呢？时间滴答滴就快要到了。结果川普宣布，尽管时间很紧迫，美方想怎么做都可以，包括延长或缩短，有可能呢预计就要向很多国家，大概有100多个
寄出通知函，就这个账单来了。如果想继续在美国市场营运，告诉你就必须接受新一轮的关税条件。我宁可直接写信告诉所有的国家，恭喜你们要缴25%的关税。如果这包含台湾呢？我们不知道，因为目前所有的谈的内容我们并没有上牌桌，所以川普的关税协议在最糟的时刻形容是卡关吗？ CNN 报道，难怪川普很讨厌 CNN。你看 CNN 报道多么让人感觉，的确美国面临一个非常严重的严峻时刻，美国经济开始出现严重的下滑。那因为关税的关系，引起了非常多的这个市场上的波动，但是现在呈现的只是暴风雨前的宁静。在这种经济下滑时，如果关税再全部施行，将会是一个灾难。而川普把贸易谈判谈成了什么？叫做外交政策的愿望清单。闭门会谈里头呢，川普的高级助手向外国政府施压，要求大幅增加军事预算，彻底改变税收制度，并且阻止可能会对于国内有美企有损害的立法。川普还利用美国的斡旋停火来促使其他国家买更多的美国商品，就一模一样啊。台湾呢，连上这个谈判桌的机会都没有，但是包括增加预算其他需要买的美国商品可能都包含在内。而欧盟的理事会主席公开表示，北约同意把国防支出目标提高超过1倍，也是美国要求的。这将重新平衡欧美的贸易关系，那么希望促成欧洲买更多的美国武器。大家都讲大白话。而川普现在对于加拿大看起来仍然心情不太好川普虽然 G7 上面见到了这个加拿大的领导人总统，看起来很开心的样子，可是川普回来呢，突然冒出来这样一段话，立即停止跟加拿大的一切贸易谈判。本来呢，也对于有一些关税可能可以放缓的这样的机会，现在说，除非加拿大能够取消对美国科技公司的数位服务税，他非常生气。那加拿大是说，川普的言论是谈判策略，加方不能屈服。其实不止美国，加拿大最近还得罪了中国，突然也是加拿大以国安考量为由，命令中国的监视器制造厂商叫海康威视停止在加拿大营运，说停就要停。这是加拿大工业部长公开表示，这是一个审查之后做出来的决定。那中方当然也是延迟的这个回应，要求对中国企业停止无理的打压。所以美中通通都得罪。据这个分析里面，外媒的报道里，连印度也一样，通通得罪光了。反对120天之内的关停这个海康威视显然接下来的动作会更大。这个在中媒的分析里头认为，这个叫做自寻烦恼。加拿大两败俱伤，加拿大是真不要火中取栗，不要一意孤行。现在呢，美国插2刀，你还来对中国大陆吗？而美中的稀土大战真的已经结束了吗？从这些交手当中还是看得出来。中国的商务部表示，就美国有关的国家关税谈判情况，中方乐见都有一个各种的意见分歧里得到和一个解决的方案，但是中方坚决反对任何一方以牺牲中方的利益来当作代价达成交易。所谓关税要减免的话显然贝森特虽然说马上中国会加快稀土出口，但是中国却以秀肌肉，稀土出口甚至降到0的这样的程度，来什么电动车、什么电机、高科技武器，你缺稀土吗？你慢慢等吧。所以现在仍然从5月到现在为止，有2项的稀土降到0。福特公司的 CEO 已经公开喊话了，这叫稀土荒没有中国大陆，我们就买不到任何高功率磁铁。这些磁铁包含可以做什么？汽车的座椅、雨刷、车门、音响。通通都很重要，我们没有办法做这些东西。亮哥，现在川普还有大而美方案，大家会讨论，他一连串的措施，关税是我们首先要承担的。目前没有看到进展都是美国单方在吹牛比如说我听到的实际的讯息目前美国就是说，你加快稀土审批出口，那美国愿意放三项。一个是民航机的引擎然后还有一个是晶片的软件那个 EDA， 然后还有一个是1万。问题是这3项都是伦敦谈判之后加的。你以为中国是呆瓜吗？你以为中国是笨蛋吗？中国大陆就摆明了，你真的要我开放稀土，那你那个晶片你就要给我放行嘛。
起码 H20你要表态啊，目前通通都没有。那已经严重到什么程度啊？比如说福特它有一些生产线已经停了，因为它拿不到永久磁铁嘛，所以没有办法封车啊，那就不要做了。那美国还有一家很有名的做磁铁科技的公司，他说中国大陆是要求每一个都要列为一个案哦。他说他跟中国大陆申请了180件，现在只有过5件，太惨。那平均一件申请就要45天，回应又要45天，慢慢3个月。那中国大陆现在在跟欧盟谈，要怎么样加速欧盟的出口，所以没有在谈美国啊，是在谈欧洲啊。可是最近又出了几件事，我认为连欧洲都会出问题了。因为德国突然在前天吧，要求对那个 DeepSeek 要在苹果还有 Google 要下架。他说他们发现 DeepSeek 会把资料回传到中国，那谷歌不会回传到美国吗？苹果不会回传到美国吗？所以我跟你讲，这又卡住了。因为我跟你讲，只要德国通过，那就会送到欧盟，就打开欧洲大门了。对，所以我跟你讲，这个东西就是这样。所以加拿大这件为什么刘台金会觉得莫名其妙？说你加拿大到底要干什么？是你跟美国在冲突，你突然之间又来扯海康威视，你是要干什么？而且加拿大那个数位服务税，我认为它是不可能让的啦，因为这个也是欧盟要推的东西，而且它是有规定哦，规模要超过2000万美元。那美国那7姐妹全部超过啊，数位服务税3%很高非常高啊。那我认为加拿大，如果我基本上是觉得他不会退了，因为这个卡尼是非常强硬的，而且他不止在这个科技服务部分强硬了。加拿大最近1个月卖的美债超过700亿，全世界第1名。所以我认为加拿大要跟美国恢复好的关系，我认为非常的困难。那欧洲本来就有讲到数位服务税啊，如果美国对欧洲的税率都不做调整，那我认为也没有解了。那石破茂一样，石破茂最近要选举啊，日本现在的民调认为日本政府是不是要急于做出妥协，支持的只有19%呢，19啊，民意是反对的，当然是反对啊。那日本目前的立场就是25%的汽车关税绝对不能让，所以我跟你讲都是卡住了啦。中国、欧盟、加拿大、日本全部都卡住，所以你美国就随便你啊，你就去丢25%吧。事实上他前面也不是这样讲的，他说如果大家都不回应我，那我就根据不同的程度，我就单方决定25%、35%、45%。啊，前一次是这样讲的，没错。我觉得川普讲话就跟讲难听一点，就跟放屁一样，每天都不一样啊。也对。所以哪一个是真的不知道嘛。所以我认为不要急着做决定了。是等收到账单再说。杨老师，我们反正也就是等账单的份儿。我来解释一下为什么加拿大会做出这样子的一个同时得罪美中2国的决定。你要知道，加拿大它其实在整个对外政策上他认为它代表的是西方的一个道德标准，是一个比较站在就是多元道德甚至呢有一个那种制高点。那当然，它其实是受到美国的整个市场军事以及整个地缘上的这种等于是辅助啊，协助它才能够今天的这个加拿大人口这么少，领土这么大，资源越来越发掘到丰富。可是呢，他觉得他的外交政策是远比欧洲更为具有道德的制高点，所以他在面对全球的时候，在强调所谓的综合性安全，然后呢人权外交，这个都一直是他外交政策当中
中的主轴。可是呢，现在面对川普来给你搞现实主义的，不管你是不是这个过去跟我如何的好的关系，我就是你成为我51州上来的卡尼这个人厉害，他有丰富的经贸的谈判的经验，实务的处理的经验，也非常的够现实主义。那可是呢，他的政府里面就是在议员，尤其他这个党里面，就是在这种道德高点上还是要展现出跟别的国家，尤其是面对人权议题、面对亚洲国家、面对中国的时候，所以他才会有那种错综复杂的这种现况。那我是觉得从今年开始到现在，各位有没有注意到，我们现在还半年不到啊，很快又要半年过去了。但2025年呢，美国面临到中国3项是前所未有的大的这种挑战。第一个就是1月20号的 DeepSeek 的出炉，就代表中国在科技 AI 上，其实已经跟美国这个等于是并驾齐驱，甚至黄仁勋都说 AI 研究人员50%是华裔，那现在呢可能会超越，更不要忘记了过去有一个叫做中国制造2025，也绝大部分都实现了。这是 BBC， 这是美国的调查报告，这是 Rubio 的报告当中自己这么讲的。除了那个先进的晶片之外，那第二个是你看到什么？也就是在它的超高关税4月初的那一段期间，把对中国的关税提高到145到245，突然1个月之后，5月10号在日内瓦就整个下降。为什么？这个第二点，美国发现到它无法对中国做全面性的经济制裁，145%的关税，就像《纽约时报》说的，60%的美国的家庭所有的中国制造是这个依赖的中国制造，而里面高达到80%程度以上，所以它没有办法，它只有退。因此，你要说美国能够对中国全面性经济制裁，做不到。那第三个，很快的就是隔了1个月，他发现到中国的稀土是卡美国的脖子，所以才会有6月10号的伦敦会谈。现在的一切中国的稀土、美国的先进的科技的管制，我觉得这是双方绝对不会退让的筹码，跟他的就是武器。那将来呢，会用不断的互动、你来我往的方式，可能是谈判，也可能是制裁，也可能是报复，然后呢，再寻求他们之间如何相处。叶老师，好，我先讲一下川普。川普从做生意到玩政治他一直在玩策略那他的策略有一个重心就是他那个所谓的匡正法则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一直攻击、攻击再攻击，永不认错，死不认输。这里面有一个重要，只要你是反他的人，你就是坏人嘛。你要知道，古时候有很多做坏事的人、心虚的人，最怕知道他秘密的人。你一旦知道，你完了，格杀勿论甚至灭九族都有可能。我跟你讲，西恩你就不要这样做。当然，西恩是报道真实的事情，所以他就会不爽了你看到他一定会这样继续骂，只要说他不对的人，他就会这样讲。所以川普的话你就不要管他了不过他讲的很有道理 ，tariff 就是这关税的出现，他把政治融获到他的经济太深了。他用机关枪扫射全球，请问一下，你怎么一个一个慢慢打？你拖了90天，就是自己想轻松一下，9天又要到了，你现在又要忙了。你现在又前一阵子还去帮忙去炸了一下这个专利弹打下去，你现在又要面对全世界。我跟你讲，他完全违反市场机制。你一个人说了算，你要给人家一个恭喜贺函，你25%，你30%就跟人家讲恭喜。我觉得这是很奇怪的一个完全违反市场机制的事情。你不觉得市场将来一定会有一个，我们不要讲大的系统风险，一定会在经济会受重创嘛？这个一个连锁反应，我们就先不多说，要不然 Powell 不会一直撑着不降息。好，这第一个。第二个呢，我对卡尼也稍微做我的一个想法。卡尼这个人非常优秀，我相信大家也知道，他60岁，那当然跟川普还有一个2代之隔嘛，不是算1代这样之隔。我现在讲他本身的优势条件，一个从哈佛大学毕业，然后到牛津大学拿到硕士博士，都是经济学上来的。他在欧洲待过很久，当过英格兰的银行的行长，在加拿大当过行长，他这个经济其实走得非常深。你看，当然他是一个有魄力的行长，还不止如此。我看过他上次选上在3月9号选上那次演讲。讲的真的就叫做我们讲有 charisma， 让民众这个民族自信心打得多高啊！他讲了一个很重要的，川普你是什么东西这种概念，说我绝对不会照你的排出牌，我绝对不会配合你，你所做关税我绝对不会配合支持你。所以我觉得他就是这样子，我觉得造成了其实川普对他好像看到你一强人出现，他也不敢，他也没有骂卡利很多啦，因为这个人够优秀，也够到
你好像要骂他，好像你自己会被回地球打到。我先讲一下这个。第三个人，我讲稀土和晶片这个两边之战哈，我觉得非常有趣，底气筹码非常重要，两边都有了筹码，都有了底气。可是你要知道，我们讲中国这次啊，讲的做以牙还牙的一个奉陪到底，已经打得非常清楚。从洗产地到现在，我们回想一下，从2019年5月到2020年5月，到2020年的5月到8月，还有8月到9月，连续3波的晶片清单，怎么封锁华为的？从你所有只要有设备的时候，还只能给10%、25%，结果到后来是完全封锁设备，到第3%完全技术封锁。最近还有说，你本国到你中国去投资的有技术都不给，当然上端的 EDA 也是一样。你觉得稀土不是也是一样吗？从横断面来讲，从储物量、从产量、从精致这个加工，你都输人了。它一样的也有前端后端，你有民用的，有军用的，军用里面当然还有军用，还有更高档的军用的，所以我觉得中国也一样，就是以牙还牙，你给多少我给多少，你要我放多少我放多少，所以他永远会放一些给美国，美国永远会说他又要开放了，但是你美国如果不开，他还是慢慢审批，是有条件审批，在他所谓的定他的制度之下审批的，所以这两边。我想稀土晶片还要打很久，他们最想的是说，到底谁拿到对方最主要的东西，谁就会在国力最强，在21世纪称霸全球。我觉得这是两边正在底气的这个大国博弈。